谢谢。好，拜拜。一个人2个行李加上生理期，我真的要崩溃。要一碗担担面。睡觉这阵。刚过了转机的安检，是要在香港转机7个小时，所以我现在有点不知道该干嘛。走错了。去休息。那我要在这里待到凌晨。我这个字幕可以跟观众互动一下吗？这个服务员都很疑惑，我一直在拿手机拍，怪不好意思的。买点眼药水，因为我感觉我这个干眼症眼睛真的有点难受。其实我每次在外面拍东西的时候，我都觉得很局促。爱人干这个工作真的很不容易。洗完澡澡，准备去登机口了，这样上飞机就可以睡觉了。刚刚不小心给自己手用的。这为什么过个这么快的海关？下来分分钟就过了，然后什么问题都没有问我。消失的飞机可能还有个40分钟才到，在这个地方等一会儿它吧。